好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我们来介绍这个，这个户外行动的喇叭哈，我们这个直接蓝牙连手机就可以来唱歌了哈。它里面有 echo， 也可以调整声音大小声都有。每一个喇叭都有附赠2个无线麦克风，像我这个无线麦克风。我们先来试唱一下，我们这个已经连好蓝牙了哈。那我们直接点那个 YouTube 上面的那个伴唱的影片就可以来唱歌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唱一下哈。好，来，开始了哈。这样连起来就可以直接在外面就可以欢唱了哈。等一下试唱给大家听看。这个手机就可以当那个荧幕啊哈。云中月圆，天星半相随。一首情歌，我要送予你。无论你伫倒位，海角天边，拢是代表我的心意。春风微微，花蕊送香味。一首情歌，我要送予你。不管石头的烂，海水的干，我也永远深深爱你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大概试唱这样哈，感觉这个 echo 也可以把它关掉，关掉就比较没有 echo 了，也可以当我们一般的那个讲话的话筒。如果要在外面做活动或会议的话，也可以来使用。好，那我们就录到这边。